前行政院长谢长廷身为党内率先登陆的对中交流派大佬，今天是启程前往东京就任驻日代表。在新政府上任以来，关系到两岸交流重任的海基会董事长人选是迟迟未定。政团传出最久的是亲民党主席宋楚瑜，最近也再度被点名可能会接掌海基会。这项跨党派的安排是不是妙招呢？谢长廷就说，不管总统蔡英文怎么决定，一定是有他的道理。好，大家尊重，好，大家尊重。比如说，来照一下，照一下。登机前还和儿子来个大拥抱。驻日代表谢长廷一早出发东京，三十多人赶来送行，现场超温馨。大家很热情啦，我们在开玩笑，也有很多干部啊，不知道是不是说，我不在了，他们很快乐。尤其这几年因为救灾的关系，我们已经形成一种善的循环，在这个好的基础上，希望啊我能够。在深化。其实最早绿营内部曾传出谢长廷有意争取海基会董事长，但如今都要搭飞机去日本了，海基会董事长却仍旧悬档。而最新也传了最久的人选，亲民党主席宋楚瑜又浮出台面。现在这个各种资讯哈，其实是总统最丰富也最完整哈。那总统的选择一定有他的道理。那我不知道是不是选择，所以我不知道。我们也希望新的董事长赶快出来了哈，因为这个如果没有一个新的董事长，以后确实无法沟通。但是我觉得这个前提之下呢，可能要跟在一个中国九二共识的前提之下，一定要有一个初步的一个共识。这一个共识如果无法突破，即使有新的董事长好像也没有什么用啊。连和蔡英文吃饭，台商大佬郭山辉都不留情面，开口就对媒体喊话，希望政府赶快把海基会人事定下来。但民共至今连谅解还是共识都瞧不拢，连带的这个关系到两岸未来交流的大位只能慢慢磨。就算亲民党一再宣称没谈人事，府方也没否认还在规划，海基会董事长似乎是两岸人热的政治温度计。 UDN TV 陈玉斌、朱启瑜台北报道。